说客院这边新开了一个酒馆，瞅瞅这气氛，就在绝味烤翅这里进来，这儿枝野民谣。今天晚上都知道。这个龙井的酒好香啊！虽然他什么都没说，但我知道他很难过。铁树开花呀，他谈恋爱。他这边的这个鸡尾酒颜值好高呀，家人！干杯！哎，草莓，真的有草莓在里面，草莓加百利甜。